出婚啊？这个世事吼，变化有够大的啦。我希望以结婚为前提，不交往好不好？自头到尾阿成爱的就是米贵啊，那变过啊。安尼你就离婚嘛，你就娶米贵啊。对的时阵，遇到对的人，伊个人就是你的。假使两个人真正相爱，你敢会成全伊？当年你遐考验的迄支剑，是我画的。